还记得看了43次日落的小王子和他的玫瑰花吗？今天带来的是拼奇出品的小王子唯一的玫瑰，正版授权80周年限定，颗粒数500。帮我画只绵羊。你真漂亮啊，有一朵花，我相信它已经驯化了我。重要的东西用眼睛是看不见的。如果你爱上一朵生长在某颗星球上的花，当你抬头望着夜空时，你会感到很甜蜜，仿佛所有的星星都开满了鲜花。